创的是一个有我们一起美好回忆的一个大池塘，其实是一个一大片湖，四周是豪宅的一个地方。我们3年前的这个刚好的第二个月一起来泡的，只有一个小湖。密西根有好多这样的小湖。3年前是不是绕这个胖子走了一大圈？对，当时觉得你还不是那种娇生惯养的小女生。他说 ，That's the moment that he fell in love with me， 是不是？想我都不知道。不知道什么、啊？我都不知道那个之前你没有 fell in love with me。你看这个大树好大，而且是叉树好大。你看那个上面的枝儿好粗。对啊，对，哦。这个树贼大。哇，好多蚂蚁，哇，受不了了，好多虫子。诶？哦，这棵树很大，这个树比你看的。你想，假如你是个松鼠，这一个树就是一个城市，你可以从那头一直爬到那头。真的没有吧？哎，我现在树不对，去看过，特别大。现在天比较冷，一会儿天气。好好看的鸟，蓝袖鸟，看到吗？看，可以在这边开。这样的没有人吗？你在这边看。啊？ Let's see this。哦，这棵树也够有意思的，整个咣的一下，看到了没有？看到了，咣了一下就到这，到水。这是个什么东西？是垃圾吧，树根。不是，这是个动物。不是个动物。你真的是个动物？真不是个动物，是个树根。哇，好陡，吓人！我觉得这么小的包，好危险。可以算了。啊，还挺冷的这里。出去晚上想吧。对，跟大家预告一下，你要拍什么？我要拍纽约和波士顿。It's very excited， 有素材了。我给大家看一下安娜堡的水坝。我觉得背着书包钓鱼挺厉害。因为很少看到背书包钓鱼。Do not kill bass， not kill bass。就这个鱼的话，5月的不能逮，还有中文啊。对，不然的话就没有那个什么了。对，铲那个是，哇，天啊，挺重的，全砍。包个。对。哇。但是今天水好黄啊。对。这河就是淡水。是用来发电的是吧？不知道噻。是用来发电。When hot suns leave area。哇，我第一次看到这个水全开，我以前都没有看过全开的，我以前都看过就开了2-3个，这是全开。蓝色的鸟，这个鸽子很。
Yeah, that was the same. Wow.其实这个水会最后会流到五大湖。这 Airy 的河，对对，85公里的从这走了。我的。有一点年轮，就好多牧场，是好冷啊，好冷啊，好冷啊，so cold。 哎，这个是新的吗？以前就有，以前就有，以前有的时候水很少的时候就有一个小的。啊，今天昨天下大雨知道不？哎，怎么可以上？你知道这干嘛的吗？你知道这个这轨道？我知道，就是放那个滑艇的人是吧？对吧，把船要运上去，可以坐在轨上，然后直接滑上去。哇，壮观！哇，我们要入个境啊！This is a pond. This is pond. 那边全是豪宅，你能隐约看到房子吧？对对，河对这个 pond 对岸是豪宅。这边有个大鸭子，看大鸭子呢，我去抓了个大鸭子。它会捉你的，你别回家。它不会捉。它会捉你的。哎，两个大鸭子，哎，好了，小鸭子。害怕了。好多小鸭子啊，好多。They all left because of us. 三家。三家，好可爱。三家鸭子，这家生了好多。而且你看，都一个爸爸一个妈妈。对对对，都一头一尾嘛。就把小鸭子夹住。哦，好冷啊！不行了，咱们得撤了。咱们去大道上走一下。我觉得我们什么时候可以再去看豪宅区？好。我要查一下豪宅区有没有带售的，可以进去参观一波。就假装我要买，看谈价格。存款为零。哦。哇，我们上这个大坝了。这我觉得安南堡最美的地方之一，这个大坝以及这个坝。哎，这个能代表能反映密歇根五大湖的感觉。有好多回忆吗？有。最好的回忆是什么？ So many 的。So many？ 你最喜欢哪里？就这片。啊，换了哪一面？喜欢那个板凳。对。I have picture。对呀。那边有个铁路是吧？对，有铁路。我们有。
有沿着铁路走哈。沿着铁路走。行，走。然后那个家养了好几只猫。狗猫。猫，对，还有凹道和阴道的猫都有。行。对。完了，你在这买个豪宅给我，走。就一个 mini， 一个 mini。哦，我觉得这个树真的很壮观。对。哎，这个树跟这个树一个品种，都是直直的，然后好多分叉。对，对。你家那些有太阳板吗？哎，没满意啊。我这里面应该有一些家。有。咱们再去那个哪来着？哪个呢？就被子，就是那个车停车场。后面不是有一些 hidden trail 吗？啊，我知道。行。啊，我要吃蒲公英泥。就你吃不动。哦，贵了，我放弃了。啊，看我吃。这个你猛的也吹得行。去不是你要这么吹，你看看